听我一句，大家最近尽量把口罩焊死在脸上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春眠。根据我国卫健委近日发布的数据，新冠阳性率已经有7.5%，升到12.2%了。恰逢端午节，如果有出行的乘坐公共交通的，还有在人员密集场所的，一定要把口罩焊死在脸上。尤其是家里有老人、小孩的要注意，一旦出现如发热、咽痛、咳嗽的情况，不要掉以轻心，更不要胡乱买药用药。可以在确诊后，根据新冠中医药防治指南去用药。比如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它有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功效，对于多种呼吸道病毒都有抑制作用，能对症治疗新冠引起的咽喉痛、咳嗽、咳痰等症状，对孩子病情恢复有很大的帮助。跟大家动动康。